同学们，大家好。我们来看这一题有趣的题目。小明将一个实心的圆柱体斜切如右图，其底圆半径为2公分，求其体积。所以这个斜切的圆柱体呢，事实上呢，它是由一个圆柱体斜切而成的。根据这样的想法呢，我们就复制了另外一个跟它一模一样的斜切圆柱体，把它翻转过来之后呢，把2块结合在一起，那么它就可以变成一个完整的圆柱体。那如果说我们把圆柱体的体积求出来之后呢，除以2就是我们要的答案了。圆柱体体积的算法是底面积乘高，底面积是4拍，高呢是6加4 10，除以2，答案是20拍。这就是这一半的斜切圆柱体的体积。